瑞宝由于贪玩掉入了围栏缝隙，两个爷爷为了救他，使用这一计治走了爱宝。事情是这样的，瑞宝从树上准备下来，不料出现了意外，以倒栽葱的方式掉入了围栏和树之间的缝隙。看到瑞宝掉进去后，爱宝担心坏了，然后他就把两个爷爷喊了过来。大熊猫毕竟是熊，不是猫，看到爱宝在瑞宝身旁，两个爷爷也不敢轻举妄动。于是宋爷爷使出了美食计，将爱宝从瑞宝身旁吸引了过来。就这样，宋爷爷在门口用食物勾引着爱宝。趁爱宝被吸引的时刻，江爷爷赶紧拿来工具，准备弄开缝隙把瑞宝救出来。爱宝就一边吃着食物，一边看着江爷爷表演，嘴里的食物吃完后还不忘补一口。围栏弄开后，江爷爷叫来园长赶紧解救，他们一边解救还要一边防备爱宝。这一幕真的是偷感十足。突然爱宝过来了，江爷爷吓了一跳，然后他们俩就快速跑开了。爱宝知道江爷爷是在救瑞宝，可能他也想出一份力，不料自己过来后吓走了爷爷。庆幸的是，瑞宝最后从上面爬了出来，然后抱着大树从围栏上安全地下到了雪地中。虽然有惊，但好在无险。看到孩子落地的一瞬间，爱宝也是赶紧上前安慰。到下午爱宝乐园的大熊猫下班后，宋爷爷拿来工具，对瑞宝掉入的这个围栏进行了改造。宋爷爷有心了，